潘教授一样的，因为我们的很熟，那常常呢给我一些建言呢，都是我进步的一个动力。所以呢，我就请潘大师来跟我们讲几句话，好不好？展览的主持人王宝新先生啊，这个在座业务这个文化局局长啊，还有我的这个跟我年龄差的太多的年轻朋友，这个今天我看了大家哈，对他的展览有什么样一个心意来去困惑。那我是迟到了，是最主要有午睡的习惯有时候是睡不够年纪大的关系我也看到，非常感谢我们活动文化局长总是再辛苦都会来我内心很感动，因为他对文艺界的朋友的确有一份关怀，从他的行动会看得出来今天我也是感觉到一种临时的感觉。那么今天对这个王宝新先生的作品呢，我有2个看法。好像过去一阵子呢，他一直临摹这个老前辈朱九公的书法，后来就慢慢的就从他的系统走出自己的新貌来那我看他写字都是即兴之作，拿了笔就写，也不加以思索真正的书法到了最高境界，也就是即兴之作，不经思。那么这个程度是很难的。想不到他只有50几岁已经有了这一个境界除书以外，他的画是否有一点特色画是经过一段磨练，可是他自己又走出来一条路好像有很多东西像齐白石，也有很多东西像这个明末这个很多出家人的东西八大的这种，因为他的画书都有一点过人的一种特殊风格。那么对他的这个2样优点呢，这个战争之外，口才好得很什么场合他一来就会讲的头头是道，关照的非常亲切。那么我2个小孩子都是他来主持一直对他也是一份怀念那么他今天的展览呢，这个场地是不大，可是气氛非常之热烈也很希望呢，这个他的展览呢一步一步的往前走就像他自己讲，30年以后可能会有他的不同方向地位那么我这个很高兴在几十年前到韩国访问，这个访问团里有一个张大千的表弟第7者，所以回国以后我也有机会呢，到这个摩耶金社当一个客人。张大千曾经讲的话非常之激动的，我不妨引证他3张画50万，如果没有付代价，他绝对不送他从来是不送我似乎听着王宝新先生有这个口音，但愿你30年以后在书坛有一世之力。我的话就是如此，谢谢。谢谢潘教授。其实刚刚我在引述，就是他昨天告诉我，因为他见过张大千之后呢，那么当然我们就得靠自己的努力。真的，但愿30年后不会让欣赏我们的人有所失望。当然，我刚刚看到了我们国际这个文化交流协会的洪理事长也已经赶到了谢谢你那么当然我也跟大家简报一下，虽然这个场地不大，我们楼下呢大概柜台后面有3幅画，这个沿着这个楼梯上来也有前面的一个玄关的地方1幅，然后中间1幅，再上来1幅，有3幅。然后这边有1幅，那么接着呢，就是在2楼的空间，包括这后面包括经理室，那么再来呢，就是往上3楼的地方，还有这个贵宾室的地方呢，还有2个连屏的。那连屏的我也先声明一下，其中有一个连屏是
前个月我才在这一个社教馆参加一个联展，因为刚刚是这个月的作品，所以呢就顺便带过来这个连评的作品呢，就是这一个所谓的先民系列，我们有把这个解说呢贴在墙上，还有上面有一个刚刚他们在说的那是王题，那个是我用字韵的方式所写的王羲之的《兰亭序》。历年来，所有的书家都是写王羲之临兰亭，这个临他的字，但是我当然临他的字也临了相当久，至少300通以上了，没有以下的。但是呢，我觉得他的文章也很好。大家总说王羲之的字很好，没说到那个《兰亭序》的文章很好。但是那《兰亭序》简直是千古奇文。尤其是那里面的文字呢，表达出来的时候呢，让人心旷神怡，让那一些艺术家在当场的这一个曲水流觞，在那里喝酒吟诗作乐，这样的一个情景写得淋漓尽致，而且他是写着说，就像简直是整视听之娱啊，这个我们的视听呢，可以说达到了最畅快的一个境界。尤其是当我们俯瞰着大地世界万物的时候呢，那简直可以感谢上苍。那么不管千古，早在几千年前王羲之写的，尤其我们今人每到山林之间的时候，也总有同样的感受。所以呢，我也希望大家去欣赏那一个王羲之的《兰亭序》。那么也有6评在那个地方，所以呢，我们也希望大家能够欣赏。那当然，接下来我们开始茶会，那么我也一一来导览。我导览的时候呢，如果愿意来看的时候呢，我就那么我就从这里面这样子来导览，大家看一下。那么然后来带大家上3楼，这样来看这个画。当然，我的画呢简单易懂，因为这一次是为了这一个永丰银行，他跟我讲的时候，我才开始创作，大概1个多月前。那么我这个开始创作的时候呢，我就思考到了，既然是新春，原来是打算在元宵节，差不多2个月前了。元宵节那个时候呢，我们打算要在元宵节来展览，但是后来因为我们经理要上课，所以呢就连续的日期呢，我们就排到这个时间。不过也临时的，台北呢也在开会，在上课。我们经理本来是要留在台北，他特别请假。从台北赶下来，实在是太难得了，真的。再一次，我们最热烈的掌声，谢谢我们最有文化气息的黄经理还有雅萍经理谢谢。好，那么接下来我们就开始茶会，这里有茶点，请大家来享用。那我就带着大家，那么一一来跟大家介绍我的创作、我的思考，然后有一些是俏皮的，有一些是蛮具古典意义的。那我跟大家报告。那当然累的话呢，大家在这里也可以坐着椅子，大家交谈一下。好，非常谢谢。那么我们让这个雅萍来做结束，也谢谢各位，欢迎各位。谢谢王教授，对，就帮我们介绍那么多，还介绍那么多艺文界的朋友。那其实今天真的是很感动，就是大家能够齐聚一堂，然后一起去享受这个文化的飨宴。那我们这边是有茶点，等一下大家都可以尽情使用，然后可以做一些交流。那其实我们东台南分行一直以来就是都有在办书展跟画展。那也非常的感谢我们王教授，就不吝惜的介绍这么多艺文活动，像韩教授啊、韩老师、潘老师，对这么好的艺文的前辈跟我们认识。那如果各位大师不嫌弃的话，我想是不是可以请我们经理，就是以后一系列，我们就一直办这样活动，好吧？对，那欢迎各位就是各位文化界的就是前辈们，就是能够其实我们分行真的是比较小，就是我去大家的作品了，但是因为分行一直有很多贵宾的客人会活动，那5月又要报税了。其实有很多就是说在税务上面有需求的人，其实他们是懂得用古董、用画作去做一些除了在文化上、社会上做一些贡献之外，也可以帮自己就是省下一笔，对，就是那个税源这样子。那就是真的非常感谢大家。那我们今天活动开始，那就请王老师对带领我们欣赏您的画。谢谢，我们谢谢大家的光临。那么我们当然知道，永丰银行就在这个地方，永丰的心跟银在一块。我们前集北边会用它，北边会更加有文化银行所以呢，希望大家到这里开户，大家到这个地方有空就上来找黄经理，黄经理在2楼的地方这当然我知道这里面就有很多的大董事长谢谢你们。那现在呢，我们开始茶会，然后我就开始来简介好，谢谢各位，谢谢。